趁着现在我们还年轻，趁着我们还有未曾放下的梦想，何必每天苦苦摇头叹气，不如踏踏实实做一回真正的自己。一首我的原创作品《战斗机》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能喜欢。也许觉得很可笑，也许觉得没必要，但这是我的依靠，但这是我的骄傲。青春懵懂年少，纹身染发记号，梦想前行心跳，傀儡爱情忘掉。战斗机这三个字问了我整整三次，想着当初发的誓，说着眼前的故事。那天踏出校门外，走入社会的失败，梦想追寻的无奈，人心复杂的残骸。激光管与无线电拆了30-0几遍，泪水汗水口中咽，努力把这自己骗，坚定不移的信念，不想回头把家练，不想父母丢颜面，梦中能与亲相见。背上行囊离开家，重担早在肩上压，手中香烟把梦掐，残酷现实脸上趴。只因我是男子汉，不能辜负这期盼，默默挑起肩上担，西子湖畔孤身叹。如今卸下了伪装，做你们的那束光，追逐梦想心不慌，硬拼才艺吃不干。但这只是刚开始，开始我们的故事，歪歪里相聚到此，爱你我要一辈子。6017-28逗你开心笑哈哈，众人往我身上夸，这是属于你的家。阿基我何德何能，直播间里遇鬼人，唯有直播把心狠，才能报答给你们。把这首麦送给支持过我的你们。